对，吴柳新生传，陶渊明。新生不知何许人也，亦不详其姓字。宅边有吴柳树，因以为好焉。行径少言，不慕荣利，好读书，不求甚解。没有会意，便欣然忘食。性嗜酒，家贫不能常得。亲旧知其如此，或自酒而招之。造饮则尽，期在必醉，既醉而退，真不令情去留。黄赌萧郎不必分日，短褐穿结单瓢履空，应如也。常著文章自娱，颇是己志。忘怀得失，以此自终。赞曰：秦楼之妻有言，不戚戚于贫贱，不汲汲于富贵。及其言，知若人之仇夫。憨山赋诗，以乐其志。吴怀氏之名语，葛天氏之名语。